看妙招姐学小妙招，让你的生活变得更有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妙招姐。现在这个季节是感冒咳嗽的多发季节，不光小孩，许多大人也是一天到晚的咳嗽。妙招姐也逃不过这个魔爪，各种感冒止咳清火药，不知道吃了多少，就是不见好转。邻居家奶奶看见后就告诉我，用大蒜、冰糖煮水喝上几碗，保证有效。奶奶还告诉我，她家老伴也是咳来咳去了好多年，就是靠这个方法治好的。妙招姐试后，果不其然，效果立竿见影。所以今天妙招姐就来和大家分享这个治疗感冒咳嗽的小妙招。方法非常简单，我们先准备7到8瓣已经剥好的大蒜，小孩子的话只要2、3瓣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用刀将大蒜拍碎，然后再加入几块冰糖，最后加入适量的清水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拿去锅里蒸吧。蒸的时候要注意，找个小碟子将碗盖上，防止蒸的时候锅盖上的水滴进去。我们大火烧开后，改小火蒸10到15分钟，煮到水发白就可以了。蒸好后，大蒜不用吃，只喝水就可以了。每天2到3次，1次小半碗就可以，喝完立竿见影。很多人会问，为什么这个效果会这么好？其实大蒜中含有一种叫硫化丙烯的辣素，对病原菌和寄生虫有很好的杀灭作用，可预防治疗感冒，减轻发烧、咳嗽、喉痛及鼻塞等感冒症状。冰糖又有化痰、止咳、润肺的作用。还有我们平时还可以用大蒜泡水喝来预防感冒哦。那么今天的妙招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赶快把这个妙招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吧，这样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哦。如果你想看更多的生活小妙招，就请关注妙招姐吧。还有记得在下方点赞留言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